紧接了两个多月的时间，花莲县文化局美术馆终于开放可以参观了。目前在一楼展出的是《青青世界》郭华林油画首展暨好友联展。郭华林热爱绘画，退休之后更是全力的投入油画创作。他擅长动物、人物以及风景画。这次和六位好友共同以油画和素描等媒材，提供了120幅精彩的画作。很久没有到美术馆看展览的民众，不妨把握机会前往参观欣赏。郭华林从小就喜欢画画，但是因为努力投入事业而暂时放下对绘画的热情。直到10年前，他的事业稳定，重拾了画笔。他也期许自己在退休之后一定要举办一场画展，让大家看到他对绘画的热情还有喜爱。画画应该是小时候就有喜欢画画，然后中间因为投入事业就停了很久这样子。那我到50几岁的时候，我就想说我要怎么样的一个好的一个退休生活，那优质的一个退休生活，所以我就开始想说我要做些什么。那因为我喜欢音乐跟画画，后来想说画画比较好，因为画画不吵人啊，自己也可以晚上起来也可以画这样子，所以我就选画画。那我就从素描啊、水彩，然后油画。那我现在是全部专注油画的这个领域。郭华林的人物和动物画像栩栩如生，他有一颗温暖的心，因此他的作品让观赏者有最柔软、最幸福的触动。他人生第一场画展主题就叫做《青青世界》。我刚开始是画阿猫阿狗，就是猫啊狗啊，那觉得说很舒服，然后他们的灵性我都觉得很感动。然后后来我就开始想要画那个人物，所以你看我这个系列的作品呢，是人物与小狗和人物与动物这样子。那就是其实我很想要一个很相亲相爱的世界，然后很就是像大家都可以互动互爱的那种世界。那所以这就是我主题的一个设定。除了郭华林本身的作品，他也邀请了六位喜爱西画的伙伴，共同展出不同风格的绘画作品，希望能够带给民众全新的视觉飨宴。即日起到8月29号，在文化局美术馆一楼的3个展览室有郭华林的《青青世界》油画展，欢迎大家前往参观欣赏，感受温暖的幸福时光。谢鲁慧，华视报道。